最近久咳、声音沙哑或者一直咳嗽、感冒好不了的人，可以试试看这个方法。为什么要掐这边呢？这边是胃经、脾经跟肝经。那把这边疏通的时候呢，你的老痰会跑出来，以及你的声音也会变得比较洪亮，比较不会沙哑。那所以掐气管的话呢，我们建议是不要掐气管，是要往后掐，握住整个气管。那用处的时候呢，你会想咳嗽，咳一咳以后呢，你的声音就会比较回来，就比较不会再沙哑。你可以试试看。若是用完还是有不舒服，还是建议找医生看看哦。边区主页连结咨询按摩服务哦。